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初5AM新闻，我是嘉豪。讲到这国防部有公布讲，昨规天呢有6架中国军机、8架中国军舰来扰乱台湾。那这美国新任的太平洋陆军司令克拉克最近接受美国媒体专访的时阵，伊也讲，共军可能把这封锁台湾的军演变作是常态化咯。美国就要确保这北京当局就要了解到，这美国会拍拼阻止中国对台湾的两侧攻击。国防部公布测试规则，查到6架强机、8架强舰伫台海周边活动，中向武器威胁拢无减少。美国新任太平洋陆军司令克拉克最近接受《华尔街日报》专访时指出，共军可能封锁台湾的军演已经成做常态。美国爱确保北京当局明白，美方会努力阻止中国对台两势攻击。The People's Liberation Army demonstrated growing capabilities through persistent pressure operations, with military pressure against Taiwan increasing by 300%. China's increasingly aggressive actions near Taiwan are not just exercises, they are rehearsals. 美国印太司令帕帕罗进前也示警，中国对台海军事行动，毋若是演习，佫亲像是彩排。最近，伊伫一场智库论坛中表示，共军大大提悬军事活动的强度，已经毋是慢慢来，是真紧冲。佫讲共军过去1年来，演习深度甲广度的变化速度出现飞散性，互伊袂当困。毋过帕帕罗强调，若即马爆发台海冲突，美国依然应拍败中国，也对美中海军实力差距提出严厉评估。因为中国作战速度超过美国，可能影响区域稳定加战略主导权。现阶段，由于中共的海军实力大幅增加，不管是空中的兵力投射或海上的兵力投射，乃至于海警，都会形成一个对台湾的包围之势，甚至可能会由严转战。所以，台湾应该要把握这个短暂的时间，快速增加自我防卫能力。中国快速扩张军力，美国面临的挑战愈来愈严重。军事专家建议，台湾应该增加反舰飞弹、加马步枪装备，要求成军继续强化自我防卫能力。记者综合报道。立法院司法委员会今邀请总统府秘书长潘明安，还有国行会秘书长吴钊燮等单位来报告强调渗透。那总统府和国安会用因事无聊单位做理由无来出席。另外，前总统府的主机吴尚武伫咧检调所在前一天去互总统府解职。立委吴国昌就质疑讲，敢是有人走漏风声？这部分要求检方调查。因为最近真正出现中国间谍案，立法院司委会初5搁一届邀请相关单位进行强谍渗透专案报告。不过，总统府秘书长潘明安、国安会秘书长吴钊燮以无聊单位为理由无来参加。调委吴宗宪批评讲，国安会组织法第8条有规定，受立法院监督，因无来参加的理由，伊无法度接受。这次国会联络人有来找我，也有跟我坐下来聊。那他们的意思是，他们就拒绝过来。国家安全委员会。组织法第8条其实有说，国安会必须向立法院负责嘛。因为总统府、外交部甲民进党高层小连续传出有人牵涉中国间谍案，其中前总统府主机吴尚武伫检调所在进前，向去予总统府示头路。民进党立委吴国昌质疑讲，可能有人甲消息流出去。法务部长陈明谦回应讲，检方无需要向总统府报告，不过吴国昌要求检方都要立案调查。公开告发，请北检分案。调查总统府怎么知道的？有没有泄密罪的问题？有吧？有没有涉及到刑事犯罪？这有没有涉及到刑事犯罪？就是不敢回答哦。我那时候不敢回答，这就依法认定嘛。因为有前立委助理牵涉中国间谍案，民进党立委王义川关心讲，国会助理敢会当主动纳入加密查核的机制？那我立法委员，我认为我的国会助理有必要，我要纳入，是这样不行。目前没有法源的依据。5院除了行政院以外，其他4院都要4院自己有自己的这个特查的一些相关的办法。不过，昌嘛表态，外界认为讲强谍案的刑度伤轻。不过，司法院刑事厅厅长李大仁回应讲，目前拢有伫法定的刑度内底量刑，敢爱提悬刑度，会尊重立法院修法的权责。央视新闻台北报道。来关心这统战的问题，有媒体指出讲，这官方发现对方透过这村里长地方公庙以宗教交流等名义呢，招待这民众去到中国参访，而且招团一个人头会当抽1000块，那招愈多就抽愈多。咱赶紧来听这内政部和法务部的回应。
目前如果有任何这方面的事实依据的话，那我们大概就会去配合检调单位或者是国安单位来查查。宗教交流每日9团附中，那拉一个人去可以拿1000块，那这个是不是有违法的？如果有犯罪嫌疑的话那检察因为告诉告发来启动侦办但这种个案我就这个个案认定。进前，伫福建湄洲的马祖生日大会，对方就邀请地方公庙组成基层参访团去到中国旅游进行统战。内政部强调，有说去到中国交流资讯公开专区，表示讲相关团体去到中国行程拢爱公开提供社会检视，也提醒讲接受中共的招待，无算是正常的交流。讲到这罢免国民党立委的团体呢，今仔日新北、桃园、台中，拢把这第2阶段的联署书送出去啊。其中这台中罢免罗定伟委员的这个联署率是169.3%，拍败花莲的布坤基，争做全国的头名。今仔日有媒体指出讲呢，这总统赖清德较可能伫咧5月20，也就是离就职满1年时阵，这罢免投票进行内阁改组，来应对7月罢免投票，还有立法院补选。针对这款的讲法，行政院强调，这拢是全部乱用的。将一项联署书送入去新北市选委会，罢免国民党立委也原子团体初5到2阶联署书，总共送出32236份。我们的团队有信心，不补件就可以顺利通过，而且全力迎向第3阶段。我是去年大家一票一票选出来的立委，我们都非常积极认真做事，扮演我们的角色。在桃园国民党立委辜富婷、万美玲、邱玉华的罢免团体是联合送件，分别造册48788份、41137份、甲33233份2阶联署书，达成率是100%。不过辜富婷对于罢团的带头人下战帖，希望应举办公开辩论。难道不应该透过一个更清楚的论述跟说明，让理由给更多的选民来做清楚的这个了解跟回应吗？其实公用的已经有在办了。另外，在台中部分，罢免国民党立委廖伟雄、黄建和、罗廷辉甲江启臣团体选择共一送件。其中，罗廷辉送件数达到法定条件169.3%，拍败进前布根基1阶联署率，争做全台第1名。罗廷辉本人无出来回应，干来伫面册发文，呼吁选民爱坚定到无同意罢免。即马罢免的论调有平面媒体报道，赖清德总统要伫5日空就职2年了后，罢免投票进行内阁改组。行政院长杜荣泰未叮当，不过要启用论述强的个员转型做战斗内阁，也正可能伫7月进行罢免投票，甲了后的立院补选。不知道，请教一下卓院长好吗？被点名要下阵的内政部长刘世峰无愿意继续回应。另外传出为副部长柯泰源、经济部长郭志辉、国防部长郭立雄、甲国发会主委刘敬清等，拢被列入名单。对相关的同声，行政院人士表示，行政院团队继续反映美国关税、甲国际局势变化对台湾的影响，也已经将特别条例草案送到立法院，希望朝野党团来支持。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来看全台湾使用这高压大约有2.6万户用电大户，对5月16开始呢，要甲您算这热天的电钱啊。若讲到一般的徛家小店家庭低压用户呢，是6月到9月底实行这热天的电钱。但是用去试算，讲这去年一般家庭热天平均一个月用电，这电钱是1079块，平热天呢是来加478块，平均是加8成。自入去房间就拍开电灯，天气小热，顺手将冷气拍开，也将风扇也拍开，才好开始操作电脑工作。李小姐是晚期工作者，若工作忝啊，也会看电视放松一下。伊发现厝内电费毋是热天一个月大约是1700外，要不过一到热天一个月因为休热，囡仔拢伫厝，冷气会一直开，就起到5700外，足贵2倍外。平常没有什么太大的感觉，就是让它一直自动扣款。但是刚刚看到账单，
真的有感觉，其实还是有差的啦。这个支出确实是差蛮多的。伊感觉即马啥物物件拢起，热天一个月电价高要开始，一般民众的生活真正真艰苦。随上像科学园区百货顶高压以上用地大户，大约是2.6万户。5月16到10月15，实施热天一个月电价。一般客家小型店家的低压用电户，大约是1500万户，是为6月1到9月内实施。台湾还处在一个关税谈了但是具体的内容是什么搞不清楚，到底是会增加我们的产量需求，还是会有停单？台湾几乎70%几、60%几，全部都是工业用电嘛，生产上面就是影响非常大。8个月往下降，然后下月的4个月往上稍微升一下，所以其实是8个月降价，4个月是稍微往上拉一下，但是它还是维持全年的平均电价是不变。台电以去年的用电记录计算，一般家庭的热天平均一个月用电量是428度，一个月费用大约是2079块，比毋是热天的平均601块增加袂少，起伏大约是8成。所以提醒民众热天用电注意节能，像调悬冷气温度，减轻电费负担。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来看高雄凤山有民众装伫露台的冷气室外机大火烧，这查某厝主无受伤。消防局表示讲，现场烧起来是这冷气的室外机，还有十米啊，这大火原因需要调查。这9楼冷气外机一直呛火，还有乌烟。这伫高雄凤山区的大楼，车库插道中道发生火警，内底186户未少人赶紧逃出来。好像冷气的室外机整个烧起来。我刚刚有去看，他们放在铝门的那个边，整个烧都黑掉了。燃烧的地点是在他的卧室里面烧一堆杂物。那后续呢，起火的原因呢，我们交由火调科做后续的调查。消防局表示，到的时阵，房间的冷气外机甲物件咧烧，将火拍发了，传出女厝主无人伤亡。导火原因是不是冷气运转时呛火，还佫进一步调查。那可能是它的冷气年代比较久远，电线可能有太阳晒到破皮啊，可能2条那个短路在一起这样的，对，这也是有可能。专家提醒，分热式冷气的室外机，较无去注意，若发现运转声音向变大，就要设置，也建议一年设一摆检查冷气机。通常不会吧，就是如果我们平常在清扫的时候才会去注意。室外机一般不太会注意到呢。因为都在外面啊，然后就是看到它，好像也蛮坚固的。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有一间烘肉店，这炭做麻里锅比店已经开13年了。最近伊家的员工讲，这税厝租金一直有悬，去年7月50万，今年要加300万，业者是无要租啊，做到6月为止。这批厝中人就分析讲，这租金呢是超过当地行情，也因为这地主有建商背景，真有可能是有其他规划。规岛等要烘的食材，佮加炭火烘，看到真好食款。开业13年的炭做麻里糕米店，是这个品牌伫高雄第一间分店，人客踏踏甜。即马煞因为起厝租特别休业，多少还是会有点可惜吧，因为毕竟它真的就在这边也开蛮久了。糕米店当年开2亿装潢，因贵甲厝主签长约，月租金是50万。土地2021年换人了后，旧约去年6月到期，新厝主7月开始起厝租到196万，改一年一签。产业表示勉强拍平，今年租金一群起价360万，起价幅度超过8成。房东认为租金超过当地一般的行情。以店面来说，跟去年同时期比，约莫上涨有1成的空间，然后租金的话，这个单坪行情大概1500到2000上下，但是比较热门的区段的话，有到将近3000的单价。既然城济的美术馆地区这几年的房价厝租一直起，据我了解，地主是出名建设公司董事长，以个人的名义买，房中得约，得到土地时阵，应该已经做好中长期规划，起租金可能得考虑是不是符合投资效益。这真的是一个很难的决定。台南的园区目前也有职缺，那就是依每一位同仁的意愿去做安排。在游泳池那边有，所以说距离的话应该也不是问题。糕米店对内公告要营运到6月22日，目前店内差不多120个员工，依照意愿安排到高雄其他分店，也是到台南分区工作。业者表示，若是调到台南，会提供半年免费的宿舍，确保员工的工作权未受影响。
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这高铁要做到宜兰计划，进入到第2阶段宽屏，路线是对南港站到宜兰站计共60.6公里长，闪过翡翠水库的集水区，98趴拢伫咧交河磅空。再起呢，伫咧环境部进行宽屏初审，最后呢，这专案小组也要求讲，就要保证了后，再来审。北宜高铁暂停环评。反对高铁沿线宜兰向推动的在地团体，一早就来到环境部展动，呼吁暂慢宽屏。因认为有7大缺失，包括可行性研究不足，高铁顶比台铁经5分钟经费所暴增2300亿。联名更加提出规划报告指出，伊的产业经济外溢效益是占55%，土地净值21%，批评这是一场骗局。这个可行性研究本身就是一连串的骗局，根本是把外快当作是本业在做。在地居民嘛不满，离宜兰市顶开一场公听会，根本无尊重地方，更加烦恼居民的土地、农地权益何在呢？这些都是会大大影响居民的土地权益，可是铁道局也没有说。更是爱公平。伫环境部后洞受宜兰民意代表佮民众一合，看到东部需要发展的机会，宜兰已经等伤久啊。所以人定你讲的就是讲，今天不做，明天会后悔。咱宜兰要变做一个进步、现代化、方便、好的城市，安尼大家讲好唔好啦？开发案下早伫环境部进行宽屏审查，高铁延伸宜兰计划，预计是为南港站到新增的宜兰站，总长60.6公里，撇开翡翠水库集水区，98%以上采桥梁，佮有磅空的结构。交通部重申开发的必要性，还可以来均衡地区的一个发展，而且带动宜兰县的产业还有常住人口的一个成长。交通部铁道局指出，高铁延伸宜兰行车时间27分钟，台北花莲行车时间卖当为140分钟减少到90分钟。有关土地取得离西部开发的时阵有丰富的经验，在西部高铁拢会当看到青零零的田，显示高铁甲田是会当共存的。公司新闻林建梅朋友做台北报道。台南头一座以军事做主题的精忠公园特色游戏场呢，吸引真侪人来遮体验。所以因为停车的空间无够，引起民众埋怨。这交通局也讲会赶紧来改善。另外，伫北区的大河公园，也有家长提出到这安全性，也佫有无杂音的所在。公所也讲会赶紧来增加相关的设备。主题游戏场内面有创园区，今仔增加花头戏面，但是政府开1500万，替东区打造专区头一个军事主题的精忠公园特色游戏场，请真侪亲子来体验。不过因为公园附近有百货公司较近岸，停车位本正都无够，家长带囡仔来，反映无车位停，无人违停点公园边，互人检举，民用五盲通设挂停车空间。市府力量上去设置很多的这个特色游戏空间，但是也要去整体的规划附近的这个停车的空间及状况。交通局会在后甲一路的路侧空间，那先来会设机车停车格。那后续的话，本周3预计也会由副市长来率领相关单位来全面检视停车问题的。目前全台南拢总56座特色公园，市府近来开放北区的大河公园特色游戏场，以客轿做造型。平常日嘛有真侪亲子家庭来遮耍，家长是欢迎这个公园杂音的所在上少，日头大会伤吓，囡仔耍袂久。佮有家长是质疑，厝流廊下面铺的是细粒石啊，惊互囡仔跋倒刺伤，因建议市府做通盘改善。可能还要铺一些安全的措施啊，不然像小孩子如果真的有掉下来还是怎样，那就真的另当别论。旁边的措施就要比较完善一点。小朋友溜滑梯的话，太阳底下真的是蛮烫的。之后活动范围就很小。其实这个不是叫碎石子啦，我们用的是砾石，它是圆角，它并没有锐角，并不会割伤小朋友。它在维护上很方便。那第二个呢，所以它在那个安全防冲的耐性，相较地电还要好，甚至好上2倍以上啦。北区公所回应大河公园游戏场伫设计进程，不邀请家长甲囡仔做伙参与工作坊，嘛带队去高雄屏东观摩。针对野园的部分，区都强调按算画地进程会加设好势，嘛加埋设相关的警示标志，互囡仔有安全欢喜的佚佗环境。记者从台南采访报道。
来看到这只是真的，唔是假哦。讲到这高雄青杜丁的问题是愈来愈严重，民众去到大庇湖运动时阵，就看到一只亲像酷鱼遐尼大只青杜丁，这画面放上网络，真侪人拢讲有影是足罕的。因为大庇湖这个所在是观光景点，为着去民众莫去互惊到呢，这农业局也随出动专人透暝去掠，想要到一个暗时呢，就掠10只，其中有2只是要到1米半。民众假日时来到大庇湖散步运动，却雄雄看到一只青杜丁趴伫咧路边，因为体型实在真惊人，类似是细只酷鱼同款。这画面放伫网络，遂引起大家讨论。因为青杜丁家己有水的所在，高西滩佫无天敌，即阵伫大庇湖发现这么大只的青杜丁，也够人对当地生态感觉烦恼。打电话给消防局啊，或者因为我觉得可能消防局他们很像也有在抓这个东西，因为其实绿叶蜥不会随便攻击人，那除非是你去动它，它也是很怕我们人类，所以它也是会跑着走，所以基本上你也不用担心，你不要特意去伤害它。看到青杜丁爱通报倒一个单位，民众无解清楚，农业局为着要避免民众惊吓，透暝派出专业人员去掠，一暝都掠到10只，其中有2只体型有1米4长。农业局表示，今年的目标是掠24000只，较大已经掠6193只，目前已经有626位的民间拉人完成训练，有3组专业团队斗掠青杜丁。民众若是发现，会当卡1999通报。因绿叶蜥白天活动力较强，若未捕捉到，会另组团队进行夜间巡捕。针对通报热点，除由团队进行例行性的巡查捕捉外，本次训练合格猎人也可协助捕捉。农业局讲，根据统计，目前通报发现青杜丁，上济头3名是沼情、仁武甲林园区。你若是通报一个点，因对加强定点巡查，安排专业团队去掠。记者柯家族赵阳、高永昌报道。台中中央百货经营的玻璃农庄伫南投玻璃的旅馆开发案，有伫咧溪底设4座水坝。去年8月，县政府要求讲，今年2月就要拆掉，地方是真不满，到今拢无处理。业者表示讲，是因为这安全的考量，有向县政府来申请啊。不过，这中央含地方的农政单位拢表示，讲这违法就是事实，要求因限期改善。溪水黄黄落落，河林有一座杂沙坝。中央百货玻璃农庄的旅馆开发案，伫野溪施设4座杂沙坝。当地里长甲守护白鱼生态地自救会这支杂沙坝造成河林积沙严重，对生态甲风水真不利。南投县府捌要求业者今年2月爱拆掉，毋过到今也未处理。里长批评业者无咧插法规，县政府是放外挂。县政府的一个监督职责已经是疏漏了，然后到现在还没有罚款，从2月，然后限期又改善到4月，那现在5月5号，目前现状其实是还没有拆除的。我想这个太没有效率了。县政府初5去现场会勘，业者表示设杂沙坝是参考水保技师的专业意见，为着水土保持、消防用水，也有保护白鱼生态地的水质，无甲拆掉是考虑到保环的安全。你看这护岸遐悬着，我卡掉只要。是强降雨，也是什么天然灾害，我是咪边坡规头拢爱撸落来，不是要造成更大的灾害。南投县农业处甲农村水保署表示讲，业者设杂沙坝并唔是袂使，毋过事先无申请已经确定违法，所以会要求限期改善，若无会照水土保持法连续甲开发。他如果没有去拆除的话，依照水保法，我们就是最高处30万。现在大概因为他4月底还是没有拆除了，所以我们会以后就是按次还要连续处罚这样子。这件事情在农庄跟县府这边赶快把一些程序跟技术性问题赶快解决，这样子才不会造成后续的一些问题的扩大。业者强调，设杂沙坝并无恶意，已经甲县政府申请。当地里长讲会继续来监督，来维护当地生态。也若旅馆开发案预计今年6月会进行第2届的宽评审查。公司新闻综合报道。昨新加坡举行国会大选，这执政的人民行动党国会97个席次摕到87席，要到9成，继续这60年来执政。总理黄顺才任内头一届选战是赢甲真水，这代表讲Trump的关税战争危机，新加坡民众对伊是真有信心的。新加坡总理黄顺才上台迎接胜选，接受支持者的欢呼。新加坡国会大选结果伫4号出来，执政的人民行动党摕到国会绝对多数，何俊仁要讲今年黄顺才有稳定施政的基础。Whether it's international media, investors, or foreign governments,
they will have taken note of tonight's results. It's a clear signal of trust, stability, and confidence in your government. 人民行动党这边大选得票率65.57%，在国会97个议席内面摕到87席，强要加9成。黄顺才带头第一遍选赢，得票率是比2020年增加超过4个百分点。延续人民行动党60年来的执政，新加坡自1965年独立建国以来，一直拢是人民行动党执政。去年高位的前总理李显龙也上台感谢支持者。Maybe the government shouldn't change too much. Yeah, so I think status quo is alright for me. They focus a lot on like cost of living as well as like perhaps like shortage of housing and like the increasing housing prices in Singapore. And yeah, and I think like a lot of us are also quite concerned about it, especially given like how it seems like we are all entering a economic recession. 黄顺才成功守住执政的地位，是因为选民认为执政60年的人民行动党会当提供稳定务实的领导。尤其伫咧川普政策回归到保护主义加单边主义的时阵，新加坡如果正依靠贸易加外资，黄顺才的挑战正拄要开始。民众希望有财经背景的黄顺才会当带新加坡面对总统的局势。咱外交部也发新闻稿，祝福新加坡完成国会大选，并且期待继续深化双边合作。公司新闻郑伟林编译。这时呢，有一粒对也门发射出去的飞弹，射到以色列主要的国际机场班古里昂机场附近，造成有人受伤且受损，这机场也暂时关起来。总理纳坦雅胡就讲会报仇。原来伊朗支持的也门武装团体青年运动是承认讲这就是因发动的，甚至搁在呛声讲会继续扰乱机场的领空。这粒飞弹为也门发射，落伫以色列班古里安机场附近，暴露出以色列防御重点。青年运动有望有能力攻击远的目标。We will take very strong action against them. 以色列国防军表示，大多飞弹防御系统飞箭有发射出去。美国也早伫以色列部署萨德反飞弹系统，对袂当下赴拦截飞弹当咧做调查。I just find out coming at the airport that my flight was cancelled. 也门武装团体青年运动曾经发射飞弹，各呼吁所有国际航空公司取消预订航班较安全。تعلن القوات المسلحة اليمنية أنها ستعمل على فرض حصار جوي شامل. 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报道，青年运动所发射的这粒飞弹有真悬的准确性，也显示出有探过以色列防空系统的能力。以色列军事分析师萨良表示，会当飞2000公里发射，还会当拍会准，让人印象真深。大家爱认真看待这个威胁。纳坦雅胡随后伫社群媒体佫一摆表示，除了青年运动，也会对因的幕后支持者伊朗加以反击。在荷兰当局测试展示一款射程达到1200公里的新型固体燃料弹道飞弹。伊朗国防部长纳西尔扎德表示，若遭到攻击，也是啥物人对伊朗开启战争，会以强大力量回应。被丢毒无限制，伊朗毋是附近国家的敌人，是这国家的兄弟。严格美国伫这国家领土设有基地，都会是伊朗的目标。公司新闻吴伟林编译。讲到咱的台票一直变愈来愈大圆，这央行总裁杨金龙亲身来说明着这汇率，许市场的评论人员唔通乱用，也希望厂商唔通听这寡含怪怪的分析，颠倒会损害家己的利益。杨金龙搁再强调，这央行无参与台美经贸工作小组，而且美国财政部呢，并无要求新台票就要承担。外汇市场是供需来决定，这2天它真的是确实是波动过度了，我们也有尽我们这个职责进场去调节。新台票汇率连续2节暴升，央行出手了，暗过初5台北开市，新台票最后收盘是30.145块，升达9.19角，创近3年来新高，盘中上悬到29.59块，升达1.474块。未少靠出口或者是美金计算企业根本袂负反应。市场的评论人员切勿用预测的方式来评论国内汇市相关的议题，那甚至会波及到我们实体经济。也要呼吁我们的厂商不要听信这些市场过度的夸大或不实的分析，那产生了这个非预期的一个
的那个的心理来抛汇，反而会损害到他自己的利益。以后有市场领证，暗过伫市场闭关之下，台北股市切股开关价格，出口甲金融类股做不配合，盘中指数由红变乌，最后大落254.65点，20,532.99点作收，落1.23%。台积电落12块，收伫938块，落1.26%。影响上厉害是金融类股，国泰金收盘落6.81%，收伫54.7块；富邦金落5.88%，收伫80块。央行表示，最近波动主要原因是因为投资人有疑心理，表示美国并未要求新台币升值。COVID-19 之后，美国呢？就是对晶片啊、对电子零组件啊这些的需求啊非常强烈的，那所以呢，我们对它的一个顺差才节节上升。那这个跟汇率没有关系。也承认新台币升值期间有发现亲像脱音现象，金额正大，不过实际数据无方便讲。有类似的现象，但是呢，我们有提出警告，他就是要来炒汇了。对外界质疑台票部升甲美国部票谈判有关系，行政院经贸谈判办公室透过新闻稿表示，关税谈判无确定汇率议题。行政院副院长邓丽君会对比谈判小组也无包含央行。记者综合报道。除了央行总裁杨金龙亲身说明汇率以外，总统赖清德伫暗头也说明。赖总统强调，最近台票的升值，主要是外汇市场预期心理所造成的。加上最近呢，这外资汇率买超台股，显示外资对台湾的产业是真有信心的。外汇市场的预期心理虽然影响汇率，但是这段时间以来，却有许多不实讯息，企图影响市场的预期心理。我们非常遗憾看到，许多政治人物的攻防竟然锁定汇率议题进行炒作，造成了市场的误导与非理性的预期心理。身为总统赖清德强调，虽然因为这部疫疫差台湾和美国列入去观察名单，不过无和美国列入去汇率操作国，也因为和汇率无关系，所以台美之间的谈判自然未讲到这汇率的议题。总统也希望讲，这有心人士唔通阁再讲一寡假消息咯。4月底有一批对澳洲进口冷冻猪脚有验到这莱克多巴胺0.001 ppm， 虽然是无超过着容器量，小数也可以过，不过进口商有愿发出声明，甲民众回息咧，强调这物件呢袂走到市面上。小数也强调讲，这质量真低，袂影响到健康。也讲这进口把品若准无超过标准，就袂公布去向。工作人员照常搬回，这间位于台中的品田农拓公司自澳洲进口冷冻猪脚，22.99吨，4月底验出莱克多巴胺0.001 ppm， 正做开放内地进口的头一件。虽然数代只有残留容允量的1/10，无超标，也毋过业者也是发出声明，向民众回息咧，强调毋捌输入无合格，也是含内剂的猪肉。造成大众的疑虑甲不安，感觉自责甲遗憾。伫厘清责任归属进前，肉品未卖出去分装也是消费。小署下昼说明，这次自110年起开放内地进口，边境保验25000多批猪肉甲猪腹内只检出一件，佮强调这是低剂量、低过法规容允量。我们非常完整的科学分析、风险评估之下，他每日吃，然后一辈子吃。它都不会有超标的一个概念，是可以接受的范围。食药署表示，第一优先就是确保食安，也毋过国民党联谊党团积极，以前开放内地，政府讲是为着台美经贸，即马发现对其他国家也开门，更加积极，目前边境抽查比例上过低。如果你从2023年开始，你的抽验标准只有2%到10%，请问有多少的漏网之鱼其实早已经进来？但是民众不知道，已经被消费者吃下肚。小数指出，这批肉品并无超标，边境被安尼增加抽查比例，也强调依法只会当公布超标厂商名单，无超标的无公布。政府依法行政，如果没有授权说，他有验出来，那我就必须要公布他，这个很困难做这件事情。我想这是政府依法行政最基本的，我们信赖保护的原则之下，所能够做的事情。
另外，业者进口拍片并无超标，说也发生并会失礼。食药署对业者的做法表示尊重。公视新闻采访报道。去年底有一个姓柯的妇人人，因为和查甫朋友冤家，带这6个月大的查某囝要来行地路，甲囡仔灌毒品，造成囡仔脑部伤害。检方调查发现，讲这婴仔身躯内面验到正高的毒品。警察终结了后呢，对这姓柯的妇人人用故意对峙同犯、杀人未遂等罪嫌甲起诉，希望法院甲判刑12年。员工一直伫看荧幕嘛有电话回答，通知交通中心负责处理的拢是甲家暴性侵有相关。去年12月底，也有接到重大儿童虐待案件，医生通报未满6个月查某婴仔要验出毒品反应，体内有甲基安非他命，每毫升有46000外奈克，安非他命每毫升有9860奈克。经过检方调查，认定红婴仔的姓柯妈妈涉嫌持毒，进前甲人起诉，具体揪处12年的重刑。被告涉犯对儿童故意犯杀人未遂及强制使人施用毒品等罪嫌，于近日提起公诉。检方调查涉案的妈妈，因为甲查某朋友冤家情绪失控，要带查某婴仔做伙走，毋知强灌毒品，造成囡仔有脑病变质的伤害。另外有囡仔甚至还未出世，都受到毒品的摧残。因为我们的法律有规定说，你怀孕超过5个月，那就不需要关，你生产之后再关。毒贩甚至于会用这个理由去吸引女性吸毒，说没关系，你只要怀孕就不用被关。监察院发现国内有验毒的妈妈利用有心毒唔免去关，所以督促法务部修法改善。去年11月，新竹有一个妈妈哪食毒哪饲母乳，造成3个月婴仔因为安尼中毒死亡。那么小的拟婴的话，其实它很多器官还在发育，尤其是它脑部组织还在发育，所以它比成人更加脆弱、更加危险。在脑部，它可能会有一些脑部的病变，包括可能会出现症状，包括什么意识不清啊、抽搐，未来也会影响那个智力的发展。无论新生儿还是也未出世，医师事件，若是被逼染毒，拢会严重冲击健康，影响智力的发展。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民众真接使用的面册，这诈骗是真多。最近呢，有一寡学画图，一个抢物的社团，拢有诈骗集团渗透啊。警方也呼吁民众爱特别注意。无论是回答执行长吴仁芬，也是国内财经的专家，几个届拢去互诈骗集团偷用因的身份，连 Meta 放假的广告，这种共怪的手路持续存在伫社群内底，而且即马佫出现新的步数。为学画图、抢物的交流到公益相关，各种人面册社团拢去互诈欺的嫌犯偷走入去，就像拍网共款，发信息互一大堆人骗人来投资。根据警方分析，不法集团会渗透甲人拐钱，是因为锁定社团的成员有3大特性。他呢，人生经验还有财富都已经累积到有相当的这个实力。那接下来呢，他可能生活上、心灵上呢，就比较无聊，所以他会上网去学一些画画啊、公益群组啊，心地善良，然后现在容易被诈欺集团锁定。警方接到愈来愈多这种的通报，诈骗的成员会惊做是真出名、证券的协力，互相交代了后，就讲所谓货币未来会真做趋势。因公司已经开始布局，鼓舞对方赶紧入场，投资太大笔来趁钱。加在当事者有查证，才无踏入陷阱。跟证交所通报，也跟刑事局通报。那我们公司并没有这个伪姓的同仁，然后再加上其实主管机关也并没有开放证券商可以直接交易虚拟货币。证券商接到通报了后，随发声明出来驳回。不过因公司的名煞几啊届去用偷用，业者嘛表示已经有引进侦测的系统，若发现网络顶有偷用因的名来骗人的情形，会随通知都要摕落来。公视新闻台北报道。今仔日呢是这24节开的入夏，有人讲入夏保老爸，等于是台湾的父亲节，意思就是讲嫁出去的查某囝，啊，伫咧即天呢穿低卡面线替伊爸爸补一个，因为这段时间是冷空气、烧空气交替时间，雨倒袂停，这代表讲咱台湾真个到黄霜雨的季节啦。气象署也要提醒讲，未来一礼拜天气不稳定，会有2阵方面影响到台湾。8月是24节开中的入夏，代表台湾正式进入热天的季节。这个季节除了烧热，也到落雷公雨。气象署提醒未来一礼拜会有2波的方面影响台湾，分别是拜2、拜3这2天，第2波是拜5到礼拜，影响3天的时间。这2波的方面落雨的强度也是真强，时间也真长，甚至有可能会谈雷公。
条件上面是比较不稳定，非常容易会有骤雨、雷击以及强阵风发生，提醒大家要特别留意。日下各位各地天气拢真烧热，北以中华以南地区拢出现39度以上的高温，其中上高温出现伫咧屏东的山地门乡，有37.1度。除了天气变热，日下即天也是传统的台北父亲节，俗语讲日下保老爸，意思就是讲嫁出去的查某囝爱伫即天穿猪骹面线，替老爸保身体，表达孝心。到迄个这块咧转换嘛吼，咧改变，即入去即一天啊，以早是迄个查某囝吼，会早拄骹面线吼，等于厝诶靠近是大人啦吼，所以讲入去保老爸啦。啊，毋过有诶所在嘛有有另外讲话讲入去食虾面啦，食虾面就食虾面吼，啊讲食虾面袂破面，希望是大人身体健康啦。要若是安怎？是查某囝爱穿猪骹面线，毋是后生。老师讲，因为传统的观念认为，查某囝嫁出去了后，伫咧内家过了好，才有才调转来替爸爸过父亲节。嫁出去过了好，免互是大操烦，嘛是一款有效。记者第一线柯敏哲台北报道。为了要减轻这护理师的负担，甲护理的人才流调的，台北荣总对113年开始使用这智慧型的碰布系统，用来把关监证高风险药物的正确性也个注射量，挺好减轻一个护理师的能力。另外，也使用 AI 辅助写这护理记录，提升效率，缩短这护理师交班的时间。扫条摆就知影病人咧治疗的过程爱注偌济量的药仔，显示逐种药仔使用的顺序。因为癌症的化学药仔较高风险，用药仔的流程较复杂。普通时啊咧替癌症病人把关用药，需要2个护理师来确认。即摆有一个智慧型碰布系统，一台机器和一个护理师就通完成。机器呢就跟我的电脑2个连线起来，也就是我的系统已经告诉了这台机器。这个药物要注射的它的 pump 的 rate 跟 volume 就是它的剂量，还有它的速率是多少。那我只要呢我自己跟机器2个人就不需要再找另外一个护理师。台北荣总表示，这个智慧型碰布系统自113年开始应用伫癌症的照护，未来也希望通开发其他急症、重症高风险的药仔，自行放入去智慧型的碰布系统，提高使用的涵盖率。除了提高安全性，也希望减轻护理师的负担。从这边用 AI 小帮手的方式，它可以是针对我们刚刚做的护理评估，去帮我们一键生成护理记录。护理所饲一个 AI 斗3工，就通针对入院的病人做检查、写护理记录。台北荣总表示，因咧写一个新病人的护理记录，平均1份需要7.5分钟。用 AI 来斗3工，护理人员佮检查，干那需要1分钟，效率提升加济。我们实际上，我们平均我们医院里面大概每一天差不多330位的新病人入院，我们大概可以节省6.5分钟左右，算起来会差不多是4.5个护理师。台北荣总护理部表示，提升写护理记录的效率，也通缩短护理人员交班的时间。另外，前一阵仔全台急诊塌店，护理师无够是关键因素之一。台北荣总表示讲，欠护理人员唔那是台湾的问题，也是全世界病院真严重的挑战。结合科技辅助医疗是趋势，透过 AI 来帮忙，会当减轻护理师的负担，也通创造完善的医疗环境，留住护理人才。记者中嘉嘅曾俊佑台北报道。有真侪旧的违建有漏水问题，也无都合法来翻修，就有这安全的疑虑啊。这桃市政府最近通过着这新的办法，规定这1996年8月15以前的旧的违章建筑，会当申请征收许可，进行有必要的修理。半路的厝顶破空，窗轻破损，无法度夜风避雨。这栋位伫桃园杨梅富宫的老厝，看起来无啥稳。过去老旧违建，因为法规真歹合法修建，民众多数感觉危险。当危险哦！要买一个？根本要砸到你啦，会不会钻铁路？会啊，会很担心诶。如果是像下大雨啊，或是有地震啊、台风，其实都蛮担心它又会再有破损。根据统计，桃市目前查埔列管违建数7.4万件，现存违建达到6.1万件。若要修缮，厝主可能会涉及施工中违建。要毋过，若无要修缮漏水破损，恐惊阁有安全的顾虑。桃园通过《旧违章建筑修缮处理办法》，明定1996年8月15以前的，会当申请修缮许可。旧违章建筑修缮办法，并不是在鼓励违章的修缮，反而是保障
有些人不得不居住在旧违章的建筑，他无法进行修缮，导致影响到他居住的安全。针对这摆修法，监管处表示是过渡性措施，新修办法稳准具违章建物会当必要修缮。非主结构部分会当翻新，主结构顶变更，袂当超过原建物现况的一半。若先做新建、增建、改建还是修建，会依新违章建筑法律处。公视新闻采访报道。高雄有一寡进行天桥地下道，真侪人拢已经无伫使用啊。地方啊，希望讲会当来甲伊拆掉。高雄市政府表示讲，这天桥或者是进行道的使用年限拢是40年，除非有一寡特殊的理由，才会当先来拆。大部分呢，拢是爱等到地方有共识，年限到才法度来甲伊拆掉的。去年12月，高雄经过西丰海连接高雄三明区民族国小甲正兴国中的桥天棚歹去，加上平常使用率无悬，明代找相关单位会勘，希望拆除。过了4个月，天棚已经拆除，但是桥顶也是看到四界有人黑白画，嘛有看到杂草，互当地里长搁再画画爱拆桥。走那个斑马线。斑马线啊？为什么不选择天桥？老人家脚不好，膝盖不好。为什么会不想要走天桥？它下面可以过马路啊，所以你就会觉得天桥就没有必要。里长感觉这个桥拢无人行，嘛无无障碍设施，使用率真低，加上是学校就爱来拥护，非常无合理。包括三明区在内全市37座人行天桥，还佫有9座地下道，使用率拢无介悬，有一寡佫封闭，所以逐当拢爱变经费拥护，嘛互居民要求拆除的声音愈来愈大。当地的里民或学校，他们没有需求，那我们取得共识之后，等年限到了。或有特殊的需求，那我们会循行政程序去报备。我认为这些先要用的不能拆啊。市府规划全市将近2000座桥，公务局维护777座，其中包括一部分人行天桥甲地下道，每一档检测甲维护工程预算大约1亿2000万。但是每一座桥拥护的费用无同款，无法度单一量化。但是人行天桥使用年限是40档，真正想要拆，还是爱收集地方心声，等到年限到，才会当来拆除。公视新闻欧刘婷、陈显坤报道。瑞士和意大利的研发团队配合做电路的师傅，也有食品科学家，因做伙来研发出一种会当食的机器人分类机能膏，连这机器人的电池也拢会当食哦。等于讲是规粒机能膏，拢全部会当食落腹肚底。机能膏顶悬的机器型，甲另外一个机器型不是摇手甲头，规个分类机能膏顶悬的造型真特别阁有路。虽然型会当家己叮当底座 LED 灯会发光，是用充电电池供电，不过这个材料毋是真正的电子器材，是食品做的，规条机能膏拢会使食落腹肚。The dancing bears are made of gelatin, especially designed gelatin that has very good flavor and consistency. They have inner tubes that can be pressurized by a pump. It's like a system of arteries in our bodies and the heart. 这条机能膏是由 EPFL 洛桑联邦理工学院、意大利理工学院的研究团队甲洛桑饭店管理学院的高点师傅以及食品科学家共同开发制作，是用鱼杠甲糖浆做的软糖啊，颔管甲手会当叮当，互两只钳会当烧染。底座 LED 蜡烛是由维他命 B2 抑个合配素、活性炭加乌巧克力豆所做，会使食的充电电池供电。这原来是全球头一块会当食的充电电池。研究团队望用这个会当食的电子器材代替传统的产品，解决当年生产4000万吨电子笨手的问题。佮会当用这个机器人做环境监测。So we are developing fully biodegradable and edible robots that could be used for monitoring environmental properties. For example, the pollution of waters, the quality of soil, or the amount of pollution in the canopy of forest. 研究团队目前也佮用会当食的电子产品做基础，全新研发会当应用伫个制作监测人体健康的智慧药丸啊，用来追踪人体消化进行的 pH 值监测器，也是压力监测器等。也希望这个机器人会当伫使用寿命结束了后，也佮会当为自然界的动物提供营养，真正拢无拍算。公视新闻，陈思东编译。各位观众朋友，做伙来看明仔载天气。基隆、台北、桃园、新竹对24度到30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24度到31度；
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24度到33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4度到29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2度到29度。也过未来3天的气象。节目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Thank you.